在地消息来看，高铁探到宜兰这个计划要听候行政院核定。行政院讲，若是顺利，上紧2036年会当通车。不过地方有人认为讲，火车直头的方案较好，所以今仔日伫咧宜兰举办辩论会来讨论。 因为作为一个直铁方，对，你方是反开发嘛，我不是反开发，我是说必要的征收，能少则少。至于地铁的方案是毋是伫反开发？中华书评教育协会七十伫宜兰人故事馆举办8期新轨道公民书评论坛，除了要请前行政院政务委员张景新、前交通部长何振丹等专家，搁请对高铁延伸宜兰议题无立场的辩士，辩论高铁甲地铁的立场。 直铁的话，根据估算可以减量3%到5%。大家如果看到上一张图，高铁可以减多少？大概15%到16%。大家就是高铁要多花3275亿，相当于全台湾多花一个人的15000块的消费券。地铁方面组认为，宜兰县规划8期地铁方案，比即马交通部伫推的高铁延伸宜兰较好，除了地铁经费成本较少，维修较少，也更避免土地破碎减少厝拆迁。不过支持高铁方认为，高铁才因大减少国五塞车问题，而且速度搁较紧，载客搁较济。辩论的形式，然后也让这个在地那个地方，就是他们有很多想法可以去提供。那我觉得可以作为一个施政的一个参考。协会希望透过辩论引导民众亲切理解政策的好坏，搁促进社会理性思辨。高铁延伸宜兰案推动进度，各国会用审查通过咧，等政院核定。交通部已经把它补充意见已经报国发会了。行政院政委陈金就表示，行政协定了就用进入工程设计，伊个人有果。那顺利2029年就用动工，上紧2036年会通车。记者综合报道。